Hello， 大家好呀！今天是8月6号，已经10来天连续都是高温天气了，尤其是中午到下午这个时间段的紫外线非常的强烈。目前我的多肉呢还没有给它们遮阳，已经记不清有多长时间没有给它们浇水了。今年夏天是第1年尝试不给多肉遮阳，每年都是在北阳台度下的。明天呢就要立秋了，距离3伏天结束还有13天。希望这些肉肉能够坚持下去。这颗红檀它的颜值呢虽然没有冬天那么惊艳，但是目前这个状态还是挺不错的，一点都没有晒伤的现象。看到紫乐被晒成这种颜色，就知道阳光的紫外线是多么的强烈了，颜色被晒得非常的难看，无精打采的样子，而且呢还有点缺水了。像这样已经缺水的多肉，最好是不能再给它继续的暴晒了。所以呢，待会我会把它搬到阳台的里面去，晚点等紫外线不是很强烈的时候再把它给搬出来。这盆饺子皮前几天晚上淋了1晚上的空调水，还挺担心它的，这么高的气温生怕它出问题。现在看来不仅没有事，而且更加的有精神了。虽然给它用的是一个粗陶的大花盆种着，但整个株型看起来还是比较紧凑的，叶层也很多，叶片的皱褶裙边非常的好看，粉粉的，实在是太爱这个品种了，一点都不娇气。每次拍这颗饺子皮的时候呢，大家都说很好看，所以我每天都会重点的去观察它的变化，感觉它真的是越来越美了，好期待秋天快点到来。这是一盆荷花，现在呢也是一点颜色都没有了，之前它是比较土长的，去年可能是根系没有长好，受不了强烈的紫外线。去年立秋拿出去，它是第一个被晒伤的，那个时候还觉得多肉太不耐晒了。今年如果不是多肉大部分土长了，肯定不敢尝试把它们放在这么强的阳光之下。绿了一个夏天的荷花，希望秋天慢慢的逆袭吧。这是一盆辣牡丹，也是绿了一整个夏天了。去年冬天它是果冻的黄色，真的好怀念以前的颜色。好在它还是比较坚强的，一点都没有晒伤，而且也没有消耗什么叶片，看上去呢还是那么的茂盛。这个品种养护起来真的是很省心，常年可以不用给它浇水。这个呢还是5月份给它淋过一场大雨的，到现在一滴水都没有给它，看起来还是很有精神的样子吧，非常的耐晒耐干旱，名副其实的懒人多肉。还坚持2个星期，把这个3伏天结束之后呢，天气就没有这么炎热了，肉肉美好的时光很快就要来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会，拜拜。